淅沥沥，我是砖马。《黑暗物质三部曲》的第二季在11月9号悄咪咪的上线啦。作为一个奇幻类儿童文学爱好者，迫不及待给你们安排起来。这部号称史上最贵英剧的剧集，在这一季又做出了怎样的视觉盛宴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哦。关于第一季的故事细节，这里就不具体多说了，我会在近期传一个第一季合集给大家复习哦。上一季结尾，莱拉的爸爸阿斯里尔勋爵通过切割罗杰和他的精灵，成功打开了通往其他世界的门。随着北极山顶的亮光冲破天际，野心满满的勋爵独自开始了自己所谓建立更好的世界的冒险。为了抢在大人之前先搞懂尘埃是什么，莱拉也穿过了这道光门。光门的另一边是和北极景致完全不同的丛林，莱拉在丛林里盲目地穿行着，直到他发现了爸爸收集的照片上出现过的城市——天空之城。天空之城建立在海岸线边缘，它是一座向上建造的城市，城市最高处矗立着一座尖尖塔，和莱拉所生活的世界长得完全不同。可刚进城，莱拉就感受到了说不出的怪异，明明到处都是有人生活过的痕迹，可活人却一个不见，似乎这个小城不久前也经历了什么浩劫。莱拉四处探索着城市，城里有不少天使雕像。她走进一栋屋子，一进门也是一幅天使雕像。莱拉来到柜台附近找吃的，一个不讲武德的年轻人忽然从后面偷袭她。莱拉不禁闪开了，还一个过肩摔防住了。见对方也是个小孩，莱拉松开了他。这小孩就是上季结尾跟着猫咪从我们的世界穿越光门的威尔。两人互通姓名，潘也很高兴地蹦出来，迫不及待地想了解情况。作为一个人类，威尔可没见过精灵，他眼里潘就是只会说话的动物，好不神奇。莱拉这才注意到威尔身边竟没有精灵。对于莱拉的世界，没有精灵才是神奇的事。出于防御本能，莱拉慌张地拉上潘先跑为敬了。让我们来看看莱拉的世界。异世界通道打开以后，整个世界乱了套，毕竟这就是在和全世界宣告另一个世界的存在。教会当局所认定的异端邪说如今都被实锤了，妥妥的对权威的动摇啊。教会当局的大主教不高兴了，要求下面人把事压下去。听说教会抓了一个女巫，库尔特夫人主动请缨，表示一定会问出重要的消息的。教会全是男人，凭什么给一个女人画实权？何况之前库尔特夫人也立下 flag， 说什么会阻止勋爵，还不是没阻止到。大主教问库尔特夫人那天在山顶和勋爵说了什么，我们知道那天勋爵分明邀请库尔特夫人一起去行世界了，库尔特夫人却声称根本没追上勋爵，她现在最在意的是找到莱拉。夫人避重就轻，强调着现在调查清楚多重世界的真相才是重点，再次立下 flag， 说一定会从女巫口中问出东西来的。库尔特夫人的逼供狠辣直接，女巫身体里有增强他们魔法的云松枝，她就从女巫身体里一根根拔出这些树枝，折磨起女巫。还记得热气球飞行员小李吗？和莱拉分别以后，她正前往女巫领地，她知道有一个武器能帮助莱拉，但现在找到武器需要女巫的帮助。呜呼，去年看的时候还不知道，小李子这脸好面熟啊。女巫领地里，小李子说明来意，女王佩卡拉给了小李子一片自己的信物，告诉他无论何时只要呼唤他们，他们一定会前来帮助的。莱拉其实就是他们预言中的天选之人，这个预言之子将会为世界带来巨变。就在女巫们准备讨论下一步分工的时候，另一个领地的女王黑女巫前来求助，希望大家能帮忙去纠正被教会当局折磨的女巫同胞。教会当局掌握着重兵，女巫们现在去恐怕会伤亡惨重。佩卡拉想保存战力，遵循预言去寻找莱拉，拒绝了这个请求。风雨交加夜，黑女巫只能独自前往教会当局的军舰。被抓的女巫不堪折磨，对库尔特夫人提到了预言，以及预言之子名叫莱拉。为了不透露更多预言的内容，女巫从心底呼唤着死亡。听到了女巫的呼唤，千钧一发之际，黑女巫抵达，带走了女巫的生命。一个人入侵反倒是比较好逃跑，黑女巫轻松闪过了守卫，临走前还刺伤了大主教。虽然伤不致命，大主教暂且只能卧床不起了。懂得审时度势的库尔特夫人看出光头主教一直有上位之心，蛊惑起光头主教，咱不要救大主教了。大主教一心只想封闭世界，多重世界的存在分明无法抹杀了，我们需要的是变革。而作为投诚的礼物，库尔特夫人愿意亲自杀死大主教。瞧瞧，人都会说话。库
Scott 夫人真正的目的其实是希望以后光头主教能给自己更多探索新世界的自由。让我们回到天空之城，两个年轻人冷静下来以后都判断需要对方的帮助，毕竟天空之城对于他们来说都是新世界。威尔首先抛来了橄榄枝，说了说自己来到这里的经验，两人开始一起探索城市。莱拉也说了自己来的目的，寻找尘埃的真相。威尔听了也觉得很有趣，尘埃啊，我们北京就很多啊。探索的过程中，两人抓住了两个本地孩子，孩子表示城里遭到了幽灵袭击，这幽灵只攻击大人，也只有大人能看到，所有的大人都变成了没有灵魂的活死人。女孩瞅着年纪大一点的威尔说，你看着快成年了，小心哦。这两个女孩一开始见到他们就跑，显然还有着什么秘密，所以对于孩子们的话，莱拉只决定信一半。同时两个女孩似乎也没有精灵在身边，莱拉意识到精灵的存在可能是她那个世界特有的，让潘务必隐藏好身份。只不过刚立完 flag， 两人闲逛的时候就遇见孩子们虐猫，在潘的帮助下，威尔莱拉才赶走孩子们，救出了小猫咪。后来两人还遇见过一个活死人大人，长大真可怕。威尔把莱拉带到了自己的住处，给他做了蛋包饭，邀请他和自己结盟。莱拉也毫不客气的直接选了位置最好的顶层做自己的房间。当然莱拉也用自己的方式表示着答谢。莱拉学着给威尔做了一顿蛋包饭，虽然他不知道鸡蛋壳得丢掉。两个孩子愉快地谈论着各自世界的事情，似乎除了一些用词和生活习惯不一样，其实两个世界还是很像的。最让两人惊喜的是，他们竟然都来自牛津。牛津原来是一个两个世界都存在的地方，听说在威尔的世界，牛津也是大学。直觉告诉莱拉，他能在那里问到尘埃的答案。莱拉恳请威尔带他去自己的世界，两人讲好第二天天一亮就出发。大家还记得可以回答一切问题的黄金罗盘吗？莱拉因为气他没告诉自己罗杰会死的事情，至今一直没有使用。这次他决定问一问罗盘威尔是个怎样的人，看看能不能信任他。正义的勇士。同一时刻，威尔在院子里翻看父亲留下的信，打开信的一瞬间，他的脑海中竟然闪现出了一把从未见过的匕首。跟着不知道哪里冒出来的第六感，威尔走到了天空之城中心的尖尖塔前面。尖尖塔的塔尖看起来像极了一把匕首，而他的身后赫然出现了一个幽灵。黑暗物质三部曲的第二集根据同名小说第二部魔法神刀改编，看来这集片尾出现的那把刀会是本季关键道具。根据黄金罗盘的预言，威尔极有可能成为一个耍刀人。这把刀到底有什么功效？和小李子口中所说的保护莱拉的道具有没有关系？还有，预言到底说了什么呢？我们一起期待下一集吧。